这以前是一个灌溉区啊，小灌溉区，两边都是农田，那边还有一个，对面也都是农田，现在都被占用了，草都长满了，废弃了呀，朋友们。这草都长到中间了，这鱼估计游不过去吧？这两边有一点光水，那里面还有水花生，不过有芦苇挡着，不好下干。先打窝啊，老坛维他命。我刚过来看一下，芦苇这边也有人钓过，有好几个这样的钓位啊，也给它打上窝啊。有好多泡啊，不知道是气泡还是鱼泡。刚才用的是10米的揽山河，来的有点迟了，本来是准备中午来的，现在是下午2点钟了，先下竿。哎，有来，来，来了，水深只有30公分，朋友们。这鲫鱼不是特别大啊，因为可能这边被人家弄过了，我感觉啊，因为你看那个草啊，都是东一根西一根的，被人家摸过了。哎，又来了，这个是大的，朋友们。哇，这个大了，朋友们，有个3、4两了。这边水比较浅呢，应该多打点窝的。我感觉刚刚那条鱼，这窝子已经惊了，炸掉了。水浅的地方鱼太小了，都是1两的。看看这芦苇前面能不能碰到大鲫鱼啊？嘿嘿。哎，漂在顶了，这个不小，哇塞，这个大的，这个拉不动，赶紧往后飞。这个大了，朋友们，这个估计得有半斤了。你看，这鲫鱼一看就在草里面待了很长时间了，哇！来了，顶！哇塞，这是鲫鱼吗？我都没见过这种颜色鲫鱼啊，黄的发黑，黑的发亮啊！等一下，这鲫鱼不小，我等一下，稳一下，飞了，快！哇，这鲫鱼太大了，朋友们。这真正的是金色的鲫鱼，这个得多大呀？应该有7、8两。它很长，但是它很瘦。你看这颜色啊，给你们看一下。又来一条，还在吃。一直在吃，又是一条大，哇！又是一条大的，哇塞，这个也不小。哎呀，好激动啊，朋友们，真的，都是这种金灿灿的鲫鱼啊，比一脚还要长一点，应该有个6、7两啊，7、8两啊。哎，钩还没到底就上来一条大的，这条不小。朋友们，我都无语了，钩还没到底啊就上了，看看这鲫鱼多细长啊，又细又长。它不压秤，也顶多4两，就是瘦。这个是我都没看到漂相，朋友们，这不小，这是个大的。哎，好，脱钩了，
这个大呀，朋友们，下去了吧？还没有，还在上面。那么厚的草，估计它下不去啊，这怎么搞？下午钓了半天了，两边我都试过了，就是芦苇那边鱼大，不是一般的大，比这边大了好多啊。看一下我钓多少，水有点多啊，都是这种金黄色的鲫鱼啊。把小的都放到这边。这边多放一点，明年过年回来钓这边，这边好站，说实话钓鱼也舒服。那边芦苇吧，光线不好，还刺眼，哎，都放到这里面去。现在好资源不多了，朋友们，所以说小的嘛，钓了都放了，哎，就2条，嘿嘿，这一条最大，看看。下期视频再见。